咳嗽、咽痛、痰湿、积食别乱吃药。白萝卜这样搭配，一试就舒坦。每到换季或者天气乾燥的时候，嗓子里有痰咳不出的感觉真的太难受了。去医院吧，小病小痛的又觉得麻烦。吃各种止咳化痰药吧，是药三分毒，总怕有副作用。其实，在我们日常的饮食中，就有一种天然的化痰神器——白萝卜。白萝卜为啥能化痰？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白萝卜性凉，味辛，甘，入肺、胃经，有着清化痰热、消积导滞、下气宽中的厉害功效。当我们身体里有痰的时候，多半是肺和脾出了问题。白萝卜既能养肺，对肺热引起的咳嗽、痰多特别管用，又能顺气健脾，因为脾虚生出的痰，在运化水谷精微的时候，会输送到肺上，存留在肺脏变成痰，把脾胃调理好了，痰自然就少了。从现代营养学来讲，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、芥子油等多种营养成分，这些成分不仅能够提升人体的抗病能力，还能让血管更健康。其中的芥子油和多种酶类物质，具有良好的消炎和抗菌作用，能够有效缓解咳嗽症状。超有效的化痰吃法。白萝卜蜂蜜水。做法：把白萝卜洗后切成薄片或者细丝，放入前进的碗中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搅拌均匀，然后用保鲜膜把碗口封好，放置一晚。第二天，你会发现碗里有很多汁水，这就是精华所在。取出浸泡好的萝卜汁饮用，每日2到3次。蜂蜜本身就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和白萝卜搭配在一起，止咳化痰效果加倍，而且甜甜的味道，老人小孩都爱喝。适用人群：适用于各种咳嗽有痰的情况，尤其是肺燥咳嗽、嗓子干痒、有少量黏痰的时候。白萝卜雪梨汤。做法：将白萝卜和雪梨分别洗去皮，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块，把它们一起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把水烧开后，转小火慢慢炖煮，一直煮到萝卜和雪梨都变得熟软，汤汁也变得浓稠的时候，加入适量冰糖调味就可以啦。雪梨也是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的高手，和白萝卜一起煮汤，简直是强强联合。适用人群：特别适合在乾燥的季节，因为肺热导致咳嗽、卡痰，痰比较粘稠发黄的人群。白萝卜陈皮煮水。做法：把白萝卜洗切块，陈皮适量准备好，一起放进锅里，加适量的水，大火煮开后，转小火煮20分钟左右。熟的白萝卜能够下气和中，补脾运食，陈皮则能够理气健脾和燥湿，两者搭配能够益气健脾、止咳化痰。适用人群：如果感冒后咳嗽有痰总不好，或者咳嗽到了后期老不断尾，用这个方法就很合适。白萝卜生姜饮。做法：将白萝卜洗切片，生姜洗切片或者拍碎，把它们一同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沸后，转小火煮10分钟左右，最后炉去渣子，只取汤汁饮用。生姜具有温中止呕、散寒止咳的作用，和白萝卜搭配，可缓解因风寒引起的咳嗽。适用人群：主要针对风寒感冒导致的咳嗽，痰白清晰，还伴有怕冷、流清涕等症状。食用小贴士：适量食用，虽然白萝卜好处多多，但也不能过量食用，不然可能会导致胃肠不适。一般来说，每天吃100到200克就可以了。搭配禁忌：白萝卜不能和丝瓜、何首乌、木耳一起吃，不然可能会伤元气，引起身体不适或者引发脾炎。特殊人群：对于脾胃虚寒的人群，吃白萝卜的时候可以适当搭配一些温热性的食材，比如生姜，或者减少食用量。孕妇在食用时也最好先咨询医生的意见。如果咳嗽卡痰的症状比较严重，或者持续的时间比较长，千万不要仅仅依靠吃白萝卜来解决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以免延误病情。希望大家都能巧用白萝卜这个天然食材，把身体养得棒棒的，远离卡痰烦恼。